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初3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芊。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屏东东港安泰病院透早大火，下晡1点08分拍火，火灾造成9个人死亡，大火原因要搁爱调查。三都市为高雄登陆2个月减弱最轻度风台，甚至是热带性低气压，北海岸、大台北、东南部甲东部山区会上大雨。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屏东东港的安泰病院，今仔透早大火烧，出动46台消防车去拍火，国军嘛有派消防救护车来到三港。安泰病院拢总有324个患者，因为这大火造成9个人死亡。原底是有2个人失踪，但已经拢找到啊。火势伫咧下晡1点08分已经拍火，不过大火原因要搁爱调查。病院内底冒烟散雾，医护人员赶紧甲病床顶的患者塞去到外口。这是屏东东港的安泰病院，初3透早7点40左右，伫咧病院2楼的配电室，不知什么原因火烧。伫咧病院外口是透风落雨，不过也是通看到高高的火焰。1楼大厅甲顶仔骹规个客家拢是患者家属甲医护，现场是乱糟糟。有的人摇咧吊大灯，有的倒眠床，有的患者还搁坐轮椅。有患者讲，想到逃生的时，视线看袂清，火焰砸到，心内是真惊吓。青烟我就知影。哦，青烟你那紧甲你疏散的。这个护士帮你啦吼，塞你落来啦吼，帮你。啊，你什么烟会介大无？烟足大诶。接到安泰病院火烧的消息，屏东县消防局随出动46台消防车前往现场，国军嘛派出33人、10台救护车来到三港。安泰病院导火的所在是伫咧低级栋，内底拢总是有324个患者，目前一部分的患者送去到 A 栋，然后也有40位患者是该送去到其他的病院。那重症的我们就在前栋，好在我们这边有好几栋啊，所以可以隔离啊。那因为这个是医院，同时也启动了大量的伤患处理机制，还有高频医疗网。受到3都2风台的影响，东港地区风雨真透，病院楼层各关嘛增加减少抢救的难度。屏东县长也来到现场了解状况，也那火已经伫咧下晡1点外拍火。根据统计，目前是有9个人死亡，也那原底死人的2人拢已经找到。也毋过病院是安怎会向火烧，这个原因要搁咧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个上新的消息，嘉南中街病院13楼厝尾顶西药剂的病房，今仔日中昼嘛传出火灾。中街病院表示，有80个西药剂的人，甲46个家属，伫第一时间拢已经疏开，加在是无人受伤。长庚医院在12点25分左右，我们都已经全部针对洗肾病人80人左右，那还有家属差不多46人，126人全部都已经清点完毕，里面人员都完全盘点完成，目前没有任何的人员的受困的问题。嘉南市消防局表示，今仔中昼12点26分，接到嘉南中街病院13楼传出火灾消息，有赶紧派消防人员佮有消防车去现场。为外间来看，敢若烟是无着火。那中街病院表示，有80个西药剂的人，甲46个家属，拢总126个人，第一时间拢已经疏开啊，加在是无人受伤。那火灾是咧12点46分已经拍火，原因要搁等咧调查。再来关心风台的消息，风台三都市伫中昼12点40分为高雄小港登陆，这高雄甲屏东是透风落雨。那这风台速度同款是无啥紧，预估是继续向偏北的方向加起来。目前也是中度风台，陆上甲海上的警报也是维持。咱来听气象署上新的说明。中度台风山陀儿的中心总算在今天中午的12点40分在高雄小港登陆了。不过目前它还是在陆地上肆虐我们。自从它登陆以后，高雄屏东是风强雨骤。我们可以看它现在的位置，它登陆以后速度一样不快。目前在高雄东北方的陆地上，我们预估未来会往偏北的方向移动。由于我们预估它要往偏北的方向移动，虽然受到地形影响，但是按原本会直接越过中央山脉而言，被破坏的状况就会比较减缓。我们仍然预估北上以后它会逐渐减弱，但是目前还是一个中度台风。那逐渐北上，在影响我们的，尤其今天甚至到明天上半天，还是会以台风的形态影响我们，提醒大家特别的留意。
目前我们的海上警报和陆上警报区域依旧哦。海上警报是整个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至于陆上警报区域，则是宜兰以南的区域。桃园以南的区域，还有澎湖，依旧提醒，这几天一直在提醒，海面风浪非常的大，风力也很强，但整个风力要到后天才会减弱。这是海面上风浪状况，而且纵使减弱，依旧要提醒哦，因为不论是台风减弱的热带性低气压，它逐渐北移，但是离我们并不远，所以沿海依旧有长浪的现象。今天一整天，我们今天有说过，今天一整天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和南部地区雨会一直持续的下，中间还会有短延时的强降雨，而且短延时的强降雨会持续的发生。今天在台北山区、新北市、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一直到台南以南，还有澎湖、绿岛、兰屿可能出现局部的豪雨，其中在台北山区、花莲山区、屏东以及在高雄都可能出现大豪雨。目前，这风台三岛市已经为高雄登陆噶，气象署嘛发布强风特报，台中以南可能有11级到13级的强风。因为这三岛市咧行的速度是真慢，风台中心登陆了后，强度可能会减弱做轻度风台，甚至是热带性的低气压。不过，基隆、北海岸、大台北、东南部甲东部的山区，依然要注意会上大雨。早起7点半，小琉球有7到12级的强阵风。气象署原来针对高雄市甲屏东县发布强风告警消息，提醒所内会出现12级以上强阵风。三岛2风台伫过去3点钟，强度有小可减弱，暴风范围有小可缩小。中心伫高雄西南方的海面，向北东北移动，暴风范围进入中华以南。气象署提醒南高屏地区爱预防地灾性的强阵风，同时持续发布大水雨的特报。屏东山区加台东县爱严防超级的大水雨，基隆北海岸、台北市山区、南高屏加花莲有大水雨，新北宜兰加云林以南嘛爱严防大水雨。过去24点钟内，新北市瑞丰区龙山里落雨已经突破325毫米，台东县强降雨嘛持续，真侪所在累积超过200毫米。台北市阳明山的雨嘛袂细，今天讲一天内嘛超过200毫米的雨量。气象专家提醒，风台伫登陆前后会持续带来强降雨。虽然登陆了后强度会快速减弱，不过一定影响会持续到拜五再起。降为热带性低气压，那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登陆点包含了南部、台南以南，还有台东地区，仍然是主要的降雨热区。在它北上的过程当中，北部、东北部以及花莲也是这个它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水汽也会到达。专家指出，风台登陆了后，受到地形甲冷空气的影响，快速散去，一直台湾的天顶规个消息。这个风台为生成到登陆，路线一再修正，嘛凸显秋天风台受到导引系统无明显，伊步会真侪无明确的变数。专家建议，未来也当整理分析历年秋天风台路线，进一步分析出变化原因。记者综合报道。风台为高雄登陆，高雄即马是继续咧变风台雨。国家警报的简讯嘛提醒民众，平均的风力是有12级，阵风是有14级以上。现场上新的情形，咱今连线给记者彬真甲小勇。是主播会当看到讲，三岛市风台登陆高雄以后呢，这高雄市区的风雨实在是非常的大，尤其是这个风的部分啊，平均的风力有到10级，也那阵风的部分有到14级足强，会当看到讲这路的树啊，规个是拢散倒去摇摇摆摆，这风啊规定啊像咖喱啊风共款，规个是乌白线，非常的危险。不管是人或者是车，是拢无法度伫咧车路顶头来刷叮当的。所以提醒观众朋友，即马呢风力是愈来愈强哦，所以千万唔好伫咧外口来刷叮当。而且即马呢已经有树啊一直倒落来，包括讲有这个空板的部分，嘛是拢散落来。所以若是伫咧外口的人一定爱细心。佮加上讲啊，即马呢其实这个路顶的部分嘛有去互地倒去、渗倒去的状况。啊，伫咧四维路的部分啊，其实有民众讲，一个早前的这个事情的作业，其实伫树啊的修正工课其实并无成做好。来听看伊安怎讲。愈倒愈济恐怖。台之前无修正吗？无，拢无用啊！伊顶管拢无正，你无看。
随着风台登陆了后呢，这高雄市区的风力啊，又是继续伫咧增加。包括讲咱一直收到国家级的警报，民众的简讯内底拢收到这风力平均的风力有到12级，甚至是阵风的部分有到14级。所以提醒民众一定爱洗浴，千万唔好出门，因为即摆呢伫咧车路顶实在是非常的危险。以上是现处是伫咧外口掌握上新的情形，先甲时间叫头，交登桥主播。是感谢编辑，早起高雄是有不少民众收到14级强风的警告简讯。这个风台强风有影是真惊人，有树啊、甲青红灯互风扇断去，嘛奥多摆骑到一半去互风吹倒。各民众是要过车路，因为风实在是伤透啊，徛伫路边等点半钟嘛唔敢过。车灯直接去互风吹甲规个断去，风台闪脱唔但带来雨势，强阵风的破坏力更加惊人。早起不少高雄民众就收到会出现14级强风的强风细胞简讯。强风扇过，停伫路边的奥多摆规个拢倒去，还佫有树仔嘛去用吹灯直接缀伫奥多摆顶头，甚至有人骑车骑到一半，直接去互风扇倒。这画面就发生伫中华路新光路口，有几落个骑车的人直接倒伫涂骹，看起来真危险。虽然风雨大，毋过嘛是有人因为爱看医生，不得已爱骑车出门。我要去大公边啊，会啊会啊，慢慢啊骑啊。无法度啊！风台带来强风大雨，其中这个风实在升到有够透的。有民众想要过这个车路，啊，不过因为这个风伤过头，等了点外钟，到即摆还佫唔敢过这个路口。风会甲驾去啊，我袂当，我袂当行，就爱等几点钟，点外钟注意来，我就还佫唔敢过。虽然风雨真大，毋过也是有店家因为惊这个老客户无通好食，坚持要开店。尽量来看看，还是准备啦，因为还是有一些老客户。觉得真的很恐怖。啊，停红灯的时候会不会觉得会摇晃啊？对啊，南部这边高雄很久没有那么大的台风了。高雄市区路苍苍，南园线尾渔港早起是水引起哩路的。另外，真定渔港是发生强风，造成高捷渔船的缆线断去，加在今麦已经完成加固。记者欧文良、陈宏毅 SNG 小组高雄报道。过去这几天，风台是一直伫咧西南部的外海丢毒，造成屏东沿海透风落雨。昨枋寮大庄村的爆花，互海硬拍破一壳，目前是塔巴藏角甲工程的太空包。那东港因为大流，海水倒激，为昨半暝淹到早起8点，这水才退。当地吹12级到14级的强风，甲路边空板拢吹落去。关仔轮大排出海口风影真大，随着风台山陀尔渐渐上北，屏东枋寮沿海车衫透早大影不断，风雨嘛真强。就惊大庄村雨花放弃的范围扩大，唔但缺口坑肉粽角，边仔道路嘛订满太空包甲肉粽角风灾。我的扛棒要飞了。哦，之前有飞过是不是？对，上次有飞一次过。无风雨出门看厝顶的状况，东港枋寮顶沿海乡镇透早出现12到14级强阵风，路面的机车当会使用牵的，热心的民众看到开车过帮忙查风，因为车衫是农历初1，大潮造成海水倒灌入去新高大排，造成周边徛家对半暝淹水到透早8点左右，民众只好去拦伫门口扛茶帮洒水。外面好像有淹起来啊，你看那个都是啊。那台风这几天大概淹了几次了呢？哦，差不多农历28号、27号就慢慢的淹起来了。唔但新高虽然透早海水提起，公路路二段因为大雨，10点外浸水，强风直接将空棒拍落来，山土尔的强风豪雨，陆续为屏东带来灾情，一度造成3万几户停电。经过抢修，透早阁有将近14000户停电，民众毋望风台速度加紧，互屏东较早脱离风台影响的范围。记者屏东报道。台东马上大雨，太麻里的沙轮溪规个涨起来，土门流去3叶道路，甲农舍砍掉咧，甚至是流去下骹的大王川。那海端往南环的初来桥附近水崩山，目前往关山甲地上的路拢袂通。大水雨落几啊天，沙轮溪规个变甲落，佮正吵头，毋过风台山土儿继续滚加，雨状况佮较严重。风台继续影响台东。
当现场一直落大雨，溪的水位嘛是愈来愈悬，而且溪水甲石头搁冲伫道路顶悬，影响通行，搁甲农舍拢好用歹去。今年水还特别大，有这样规拢塌去了。大雨灌入去，土流大石头冲向产业道路，引起水灾土石流。唔但破坏农舍溪水一路向伊卡流，搁惊大东大王川受严重冲击，已经由封锁线改变，也派党机构抢修。我现在就是说，因为怕雨续一下，如果那边满出来，就是只会直接冲到他那里市区去了。啊，现在下面的居民就危险了。先暂时把它堵水，让水回原本的河道，然后先降低我们农田的损害。乌头区分几路阿地带20线继续清理，经过山区规模的大水河带来大量沙石，冲向海端往南怀出来桥，要去关山地上路拢未通。以前不会这样，只是一点点走出来，现在太大了，太严重了。看10点的话，可不可以先抢修一个车道来开放通行？那到今天下午下班前看可不可以把这里的土沙都全部清理完成。工程单位紧密赶工，在早起10点之前清出简单道路，互山区民众通过。暗过山坡风台定落了后，会带来大水河以上的雨势，大家都要更加注意。记者综合报道。花莲的南区有一寡部落因为山壁放弃，对外车路未通，有真侪便桥因为溪水串流，暂时无法度出入。有患者想要去病院洗药剂，就塞车直洗，要找路出去，结果煞是塞甲无油啊，嘛塞袂出去，怎掉伫路里？这台白色修路车的驾驶是要到油里镇西油街倒去向石坪部落民众，不过伊经过所有便桥，拢因为溪水波动封起来，油表搁下去，唔知影车用无油，最后停伫倒湖大桥头前等待救援。因台风影响，便道都无法通行，只能不断绕路，最后因汽油不够，困在轴湖大桥南端。本所立即前往购买汽油，协助该车辆发动，让该名在台风天能顺利前往医院洗肾。原桥里镇通向林雅步道的林雅桥附近，由湖边看放落去，阻断对外交通。等下倒落去，地下高压线经过有危险，目前已经封起来。电线这个要请那个电力公司专业来处理，不然真的是高压电线花莲北区的秀林乡山区雨也未细，33K 北边另外道路，和无名客土石引起，村民出去是真危险。确定还可以过？可以过。昨天晚上有没有很大？没有，我们没有在这里，我们早就出去了。会不会怕那个整个冲下来？就是怕这个。后化街相关新北苏花公路目前也在管制，不过听讲今仔日因抢通再起，就陆续有车来的等。南回那边也有状况嘛，所以我们就尽量往北回了呗。比较大的灾点在崇德164.4K 这个位置滩土方量大概是3000立方公尺。那我们预估今天下午3点抢通。东澳、南澳路段预计是下午1点，雨势会稍缓，那我们就来解除预警信封路。在北回线因为任何到中德之间铁基路引起东部干线对后的车全部停驶，区间车台北甲所有新市看风河进行机动赛，所有新到花莲站甲大东站也拢维持停驶。记者综合报道。其他的消息来看，淡水淡金路有一个资源回收厂，昨暝7点左右着火，因为风台天这风真透，差不多饭点过才甲火拍花。不过今仔日要是有闻到臭味，实在是真插鼻。公所呼吁民众窗仔门就爱关用好势，上好莫出门。拜三暗7点左右，新北淡水区淡金路4段有一间受塑胶资源回收场，不知什么原因回收，但是风台天沿海的风真透，电磁火愈烧愈大。新北市消防局出动61台消防车拍火，加在是无人伤亡。当地的里长表示，差不多饭点过1-2点火才拍花，一直到加工拜时，有关是闻会到臭味。镜头来到这个淡水街啊，会当看到目前的风雨是一阵一阵哦，但是无一定讲当时会开始有大风大雨的情形啊。嘛会当看到这规条街啊落其实零零清清，无啥物人，而且所有的店家嘛拢差不多是关店的情形哦。但是因为这届的风台佮拄当大楼，嘛惊讲会有海水倒击的情形哦，所以店家伫咧因的店门口，有那是有贴一寡沙包来预防。新北市拜四是停班停课的第2天，我淡水河的店家多数拢无开店，不过也是有一寡民众甘愿冒风雨出门，有的对外观市来散步看淡水河，甚至也有民众专工对别位来钓鱼，互人看到是感觉真危险。风台天较无人来钓，我来钓几率比较高，因为没有跟我竞争嘛。你会反而讲危险无？
危险应该自己应该自己要小心啦。看到新闻讲今仔是台风假吼，我特别来这要来观潮观浪啊。这淡水是非常的迷人的所在，啊，今仔竟然街上一人都没有。根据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统计，风台警报发布到今已经第5天，海委会已经伫咧全国的海边抗离5000多人，嘛呼吁民众为着家己的安全，唔通搁到海边还是溪水边，避免发生意外。记者刘尚如、郑准由新北报道。北部地区昨日是无风无雨，不过早暗就开始上大雨啊。新北水丰24点钟内雨量已经超过600毫米，发布1级淹水警戒。水丰车头附近昨暝拢淹起来，水是淹去徛家厝内底。另外，水丰高港4棵围仔的山架有石头连落来，加在无人受伤。是记者现在伫咧新北市瑞丰往市区的深澳溪路，即摆会使看到，因为大水雨的关系咧，边仔即个田寮溪的水是已经涨到要甲车路共款遐尼啊悬。因若伫咧另外一边咧，即个为山坡的顶悬流落来，即个排水沟啊流落来的偌个摩仔水，也已经拢积水到车路顶悬，会使讲是非常惊人。车路拢积水，甘偌个摩仔的水世界淹，民众乌多摆过样，只好雨大雨压塞车。24点钟内，新北市瑞丰累积雨量到中昼已经605毫米，全台上济，是1级淹水警戒区域。行到市区瑞丰车头后站的徛街甲店头无用咧扫水，因为拜三暗水淹入去，店头街无奈器材拢歹了了。哦，啊，物件唔拢歹去啊？拢歹了了，啊，草损失偌济？在晚上9点到10点的部分啦，其实瑞芳区是我们全国雨量最大，达到大豪雨的等级。那这一些水其实宣泄不起之后，其实就造成部分的积淹水。那其实它水也很快就退了，民众的一些家园的部分啦，我们就请我们国军还有清洁队的部分来尽速赶快来复原。另外，瑞丰高港后壁甲铁基路中央的瑞丰街，透早晚6点有土石放落来。新北市长侯友宜也到现场了解状况。记者即摆伫咧新北市瑞丰高港附近的车路，会使看到，因为大风大雨的关系咧，即个山坡地顶悬的土石，也有即寡插头拢已经出落来到车路顶悬。即摆现场也已经有怪手即寡大型机具来现场来协助清理。边坡含水量这几天已经达到一定非常饱和的状况。瑞安高工后面的教室，因为离边坡很近，所以明天如果真的要上课，为了孩子们的安全，那上课的地点对瑞安高工的学生来说，一定要把这些边坡的教室移到其他的地方去上课。水丰灾情严重，加在无造成伤亡。目前消防军警人力正在协助抢修，各个轨道就通恢复通行。侯友宜呼吁民众，风台大风大雨，尤其东北角地区更加危险，民众就要踮厝内确保安全。记者龚林旭凯新北报道。这届三岛级风台影响咱台湾的时间真长，来看交通的部分。今仔日国内航班即国内机场的航班拢取消。啊，那海运的部分咧，外岛的交通全拢停驶。台铁的对号列车嘛停驶。区间车会看天气的状况随时调整。啊，那高铁要暗暝6点以前，台中以南是暂停营运。提醒乡亲出门进前，就要注意上新的状况。真侪人赶行李到松山机场航空公司柜台要办行李登记，因故受到风台影响，国内航空线全部拢停飞，国际线也部分的航班取消或者是变动。有真侪想要出国的旅客，甲航班组成过条条，惊讲万一停航会耽误行程。今天去上海台风来啊，但是已经行程都排好了哈，然后看气象报告都没有说对航班有什么影响啊哈。担心当然会担心啊，第一就是说到底会不会起飞嘛，啊，第二就是飞起来会不会有危险，毕竟还有小孩子这样子。因为伫国内交通的部分，双铁也调整营运，高铁伫咧初三下昼6点进前，台中以南暂停营运。南港车站路南，抑个台中站上北，每点钟拢发2班列车。下昼6点过了后，南港车头路南抑个左营站上北，每点钟发2班列车。除了商务车厢以外，各车次拢是采用专车自由坐列车。台铁的区间车是看风雨的情形做调整，但是西部、东部对号列车、南回线全部拢停驶。
吉恩车11点多才有车子，啊，我坐4点，这个时间伤久了，啊，我要来坐高峰号。想办法咯，可能就是搭那个高铁去到台中，然后在那里想办法。因为北台湾风雨愈来愈大，台北捷运宣布将会看运量甲风速调整班次，文湖线、北南线班次差不多是12分钟一班。另外，公路局也有警示封闭花东甲高屏地区总共14个省道山区的路段，离岛159个交通准班也拢全部停航，提醒民众出门进前要注意上新的交通情形。记者综合报道。桃园机场拜三取消132个航班，按照今仔日是取消211个。这取消的主要拢是飞香港、中国、东南亚，搁有日本。飞机伫近9月份来直飞，厦门航空 MF887飞转来桃园机场，虽然伫空中坐4连才降落，不过旅客拢讲也算平稳，平安返厝就好。我们就觉得说，哇，这么厚的云层怎么下去呀？结果想不到云层下面很快就是着陆，然后一着陆的那当下，这大家放心了。还好，还不会，上面也不会很颠簸了，还蛮稳的了。所以在上面绕几圈还不知道。机场另外一边，航空大楼航空公司柜台前，嘛有未少出国的旅客早行李准备出国，对航班无去用取消，因感觉真幸运。昨天前天就觉得就很担心了，所以还好。那像我们要去香港的话，只取消408还好，那我们搭495的没问题。所以比较幸运，没有被取消。对，是啊，因为它是来在南边，我们往北飞。那有没有稍微注意一下那个台风动向？多多少少都会看一下。受到3度2风台影响，根据桃园机场初3早起8点的统计，取消航班211班，比前一天132班加79班。客货机入境取消105班，出境取消106班。10月3号总共取消211班架次，那其中取消主要以前往香港、中国及东南亚、日本为主。桃机公司表示，取消航班是以飞香港、中国、东南亚甲日本的航线为主，每一个航段差不多取消40班左右。嘛，请旅客甲接机的亲友一定要注意上新的航班情形。记者综合报道。全球暖化冰川扬起，嘛改变一寡国家的自然边界，亲像瑞士甲意大利本地是以阿尔卑斯山做分界，即马因为冰川扬起，这两国已经同意要重新制定边界范围。这也代表全球暖化若阁无改善，会直接影响到世界地图。瑞士甲意大利边界有一大部分是冰河甲万年积雪界定的。瑞士去年冰河扬4%的体积，敢数2022年6%的记录。政府已经发声明，伫冰河扬起的影响下，瑞士甲意大利已经同意变更阿尔卑斯山上高峰之一的马特洪峰山卡的边界。In general, glaciers in central Switzerland and those influenced by the south, they lost quite a bit less than in previous years because there the snow surplus was even bigger. However, we've also seen some glaciers, for example, in northeastern Switzerland, that have lost very much ice despite having a lot of snow on them. 专家表示，全球暖化情况愈来愈严重，冰河扬起好像像无减慢的迹象。总共全球气温保持伫巴黎气候协定摄氏1.5度目标升复来，嘛无啥可能会当解救这冰川。全球可能会有一半的冰河会伫2100年消失，并引起骨牌效应。像瑞士虽然今年冬季的雪量丰富，春天是凉阁够好，不过对冰河来讲也无够，因为热天温度实在伤悬，比起来严重失衡。If the trend continues that we have seen in this year, this will be a disaster for Swiss glaciers. They will completely or almost completely disappear by the end of the century. 瑞士政府9月27日正式批准，伫2023年就得到变更边界协议。意大利是还阁咧走程序，若是双方签字，安尼就会当公布协议，互各界会当知影新边界的详细内容。当全球暖化会当直接影响世界地图，也搁再凸显这项议题的紧迫性甲真实感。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全球暖化，安那咱台湾碳费要扣偌济？后礼拜一会开上尾一届的审议委员会，
有风声讲，这碳费一吨咧是扣300到500块，那准用违费费率上加会当减到100块。不过学者就批评讲，这碳费扣这数2050年无可能达到净零排放的目标。开始碳有价的时代，后礼拜一，环境部特别来举行最后一届碳费审议会，费率特别来定案。目前摊出要征收达吨300到500块，优惠费率上加到100块。针对制度设计有2.5万吨免征的额度，业者若提出自主减量的计划，碳费上悬是拍2折。学者讲，红菜头比滚啊更较好的政策，要达到2050净零的目标是无可能的。我会降低这个碳费的这个效果。如果做自主减量，就给一个红萝卜。那这种做法，我们从很现实的一个经验来看，是效果是低于给一个棍棒。会在台湾媒体科技中心邀请学者来分析国内碳费制度。毛学者认为，台湾独步全球设计叠床架屋，恐惊歹甲国际接起来。针对最近环境部嘛强调，国内征收碳费会当抵靠后面的碳边境调整机制 CBAM。学者指出，虽然表面上达吨收300到500块，但拍折了后顶剩100块 ，CBAM 恐惊顶会当低100块。在台湾课的量其实就是如果不多的话，它也不会因为说你是因为它用打折前的价格来看，它是说依据你实际上预先课征的碳费或者是碳费来加以作为折抵。学者认为，国内碳费不应该比500到600块加，安尼会当抵消1/3 CBAM的冲击，嘛促成11到12%的减碳效果。学者嘛烦恼，目前征收碳费的对象拢是大排放源，比较之下，无纳级的小排放源，碳密集度更较悬，无收碳费，互伊的产品成本来降低，较有市场的优势，颠倒是制造出另外一种碳漏蛇。记者林俊梅朋友做台北报道。继续关心风台的消息，到我到11点为止，全台湾有176000户发生停电，目前还有51000户还未恢复送电。另外，中部海线风是正透，台电赶紧甲电条顶悬一罐一罐的废液洗清气，避免这盐分甲溶液掉伫顶悬造成失电。将过滤了的纯水倒入去水桶，测量水的倒地度符合标准，马上展开洗废液的作业。去年10月小肯风台过境，中华昆林嘉义3县市发生盐害，造成17万用户停电。这届趁着山头的风台登陆进程，台中区台电人员2号开始连续2天，拢伫咧海线清水5车一带洗做完设备废液，避免因为盐害造成输电系统设备故障。固着的岩层，它会造成绝缘不良。绝缘不良的话，那我们的高压电在这边就会造成一个泄漏的电，会造成管路的结，那造成馈线的效果。台风要来临之前，我们会再做全面性的加强的协助。工作人员无着风雨伫咧高空抢修。高雄林园区甲大寮区2号发生树仔倒去缀着电线，三明区受电缆接头故障，一度造成6000外户停电。台电公司统计，到3号早起11点为止，全国全境停电的户数17.6万户，其中大约70%左右已经修复，剩5.1万户还未复电。以高雄市的23556户上多，屏东县的23210户第二。停电的用户主要是在高雄市有23556户。那屏东县有23210户，那再来就是比较多的，还有云林的1650户，其他都是大概是零星的停电。台电强调，风台造成停电事故，复电的先后定数是供电处理变电所、主干线、分机线。民众若是拄到停电，会使使用台湾电力 App， 或者是上台电网络报修。若是当地无网络，会使卡1911专线来通报，会赶紧派员来抢修。记者台中高雄报道。宜兰的风雨是变强，有一寡车路暗坑拢积水，台二线有大粒石头连落来，加在苏东时无人经过。另外，宜兰罗东溪因为溪水正掣流，居民烦恼会甲溪边的车路路基拢呛去。一粒大石头放伫宜兰台二线车路中央，警方紧急前往管制，搁找工具机想办法刷走。
大石头为山坪向放落来，好甲再无造成人员伤亡。伫苏澳县爱路嘛，因为大水雨致使山坪的土石放落来，3度2风台渐渐上北，为宜兰地区带来大水雨，造成一寡灾情。除了车路石头放落来，东山河水尾的嘉里湾桥附近嘛，因为河水涨悬，河边的步道浸入水内。宜兰市南阳大桥下坎暗坑嘛开始积水，汽车只好撩水过。溪水涨悬的，还有罗东溪爆花一直去溪水冲，山坪边都是大进路，好侪个人烦恼路径，因为溪水长期冲失流失。你这罗东溪吼，长期来吼，拢有当啦做风台大水的水真大，拢会灌过来阮台进团这边。每次遇到这个大雨的时候，那所有的河流的水啊，这个罗东溪的水流都会往我们的大进路来这个路基来冲击。在这次台风之后，或许并同一些河道整理，然后我们会再沿着那个护岸边加设一些短钉坝。第一河川分署表示，当地山坪有一寡红毛土家己保护路基，道路暂时无安全记录。未来伫风台过了后，会先沿爆花设一寡水坝，避免雨花继续去溪水冲蚀，并小可调整河道，让溪水会当离爆花较远的，保护道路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风雨愈来愈强，基隆市调河街站半暝3点水崩山，有真侪车甲乌多摆拢浸水。另外，基隆东信路有土沙水半暝冲入去徛街内底，这规个火啊是赶紧逃难。民众伫大雨中咧刹车，规个车路阴干啊大水池，里面阁有徛街，车链规泡伫水，损失是真严重。地点就伫基隆市调河街，当地居民讲，半暝3点，山顶的土沙水就一直冲落来，到拜时早时，敢若亲像水墙共款。因为说这次现在飞烟了，他不敢骑出来了，人在里面了。所以他现在已经出不来了，是吗？没有了，那水那么大，不敢动了。那摩托车嘞？摩托那个已经报废掉的。差不多都是几岁？都70、80岁了。那你们今天会送食物上去给他们吗？不怎么走上去？淹水了怎么走上去？还有小朋友呢。当地居民讲，即天对山顶一直冲落来土沙水，伫水头有大10几户，甚至阁有70、80岁老大人。水遮尔大，互因真烦恼。山顶居民现在状况。那条河街基隆东信路伫拜三暗时10点多嘛，传出严重的水崩山灾情，风雨伤大，有大量的土沙水冲入去徛街内面，加载因赶紧冲出来，才无造成危险发生。基隆市长谢国良嘛，伫第一时间赶到现场了解状况。树啊，甲石头一直弄一直落来，弄到迄落门。啊，想讲最危险的，先紧通报里长甲1999市府。尾啊，市长就过来啊。基隆市府表示，目前已经陆续咧做抢救的工作。基隆市府嘛，提醒瓦沙区的民众，雨大爱细离水崩山的状况，呼吁民众爱提悬警觉。记者第2柯敏哲基隆报道。王台甲北部嘛连续休2天啊，不过国中甲高中后礼拜开始有期中考。昨包括8、1路、师大附中、台南一中，拢有学生走去学校摕课本。有老师烦恼这进度，赶袂赴考试，该伫线顶上课。上课了，小朋友们。听到上课的钟咧弹，读小学的后生甲查某囝随即转去桌仔头前。台北市连续2日放风台假，着家长无去学校的情景，就是为着要互囡仔专心写功课。因为昨天是第1天嘛，放台风假，然后叫我来写功课，叫不太懂啊。然后今天我就想说，我来转换一下心情好了。在模拟学校上课的情境，他们就会很带入，他们就会很认真的上课。妈妈讲，老师已经甲规礼拜作业拢出好啊，囡仔嘛有甲要写功课拢查转来，这2天就是按照进度完成。不过小学生是也无升学的压力，若是国中甲高中，尤其是有升学压力的3年学生，个有人专工走转去学校摕课本。不是每个人都会每一科课本每天都带回家再带过来。因为如果现在台风走很慢了，这样我们就只剩可能礼拜5来上课。出选材，所以我的截止日是下礼拜，对我也是礼物啦，因为我就更多时间可以做嘛。有高中社会学群的学生讲，后面的课程主要拢是咧复习学册的范围，不过对自然学群的老师来讲，进度加减有受到影响。
包括师大附中、北一女、台南一中，拢有老师线顶教学。像昨天我们是科学班的老师，应该就有线上帮同学上课，这样大概有3/4的学生也都有上线，还蛮不错的。有几啊间高中表示，疫情期间老师已经有累积线顶教学的经验，等风台天连续休假，敢要用线顶上课来赶进度，教予老师。中部的南投县针对仁爱乡、信义乡山区的居民，佮有心人甲西药剂的患者，预防性撤离落山。这2天拢总撤离190个人。另外，台21线、台16线、林29便道有部分车路是已经成封路，呼吁民众莫上山。公所人员去南投信义山区的居民徛街，爱民众趁风雨要无介大的时，赶紧撤离落山。所以说，我们是希望说。能够撤离的话就撤离。公所人员一间一间去宣导撤离，尤其伫东部村道95线4.3公里迄搭定定水崩山，附近的居民也互列做重点撤离对象。中部山区目前也无明显的风雨，不过信义乡山区和顶届的凯比风台算得较真严重，这回公所提早撤离村民。我到同富，然后东埔、神木那一带来做一些劝离疏散。那下午3点大概做一些强制疏散的一些工作。那还有一组是到浊水溪的潭南跟地利那一带啊，随时都会驻进大型的机具土石流灾害的时候，会用抢动的方式来进行抢修。南投县府表示，已经规划353大收容所，初1、初22天，仁爱甲信义计共撤离190个人，也甲36个爬山堆苦坑落山。公路单位也已经先甲山区车路封起来。台21线的草坪头到塔塔家，还有台16的029便道，早上7点开始有实施预警性封闭。信义工务大表示，因为这块路段高发生土石崩塌，除了已经派大型机具进驻，会当随时疏通。为着避免发生事故，车衫规工拢会封起来，嘛呼吁民众莫上山。记者综合报道。山道日为高雄登陆台北市的风雨嘛愈来愈大，敢会影响到大巨蛋北山实案火力。台北市长朱万安表示，目前是照计划咧行，随时看款来调整。另外，大巨蛋继续咧掠漏，目前是搭闸水的铁布咧施工。业者伫玻璃顶头搭铁布，门口也蹲沙包行讲饮水。普通时正热的连信义区拢无啥人，台北市早起风雨较明显，全台湾连续放2天风台假，对企业主来讲损失真惨重。三餐会理事长林碧芳就讲，若叫员工风台天来上班，1000人的厂房人事成本就要增加500万，也估算若放1天风台假，台湾的经济损失至少是315亿。比较经营 OK 的企业，他就多发加班费可以解决；比较经营辛苦的企业，可能就会有问题。我们市府是以市民的生命财产安全为考量，所以不管是对于疏散门的关闭以及4县市大家共同生活圈整体的评估，我们不愿意看到有任何意外发生。外界也关心风台来恐吓扰乱将要来的大巨蛋国庆晚会。对此，台北市长蒋万安讲，会继续掌握风台动态，也会甲中央筹庆会密切的沟通。因若大巨蛋漏水的问题，根据了解，万雄伫咧厝顶的接项有到美国进口的防水的 tape， 继续的掠漏。那原则上是做整面的这个铺设，到现在为止，应该前面的这个漏水的部分，现在是有感觉有这个阻漏的状况。那后面有关大概在4楼、5楼的那一个上一次做事情那一件的这个部分，现在正在施工之中。目前我们都还是照原定的计划在进行，也持续跟中央青筹会保持联系，我们会共同来研议，来机动性滚动式的来做调整。312风台卡步正班，蒋万安早起到灾变中心主持风台应变会议。根据气象团队的预估，312风台正紧就会减弱成这轻度风台，而且台北市是袂伫咧陆上风台警报的范围。记者综合报道。
云林也袂变风太雨，不过今仔早起风正透，风是一降一降咧渗过来。落水溪的土山硬硬飞，当地人讲顶回开比风台，甲溪底草啊拢抢了了，所以即届风飞沙会搁较严重。风一阵，甲落水溪底的沙啊拢吹起来，远远看起来硬蓬蓬。风台三得里来到台湾，目前云林也未落大雨，也毋过透风，造成落水溪底的沙蓬蓬硬，当地民众有明显的感受。溪底放落啊，即摆规个就是拢沙啊，无物件好炸，才会飞啊。好，啊，今年看讲溪足严重诶。对啊，啊，就风头啊，啊，无顶啊是顶港袂啊，顶港无透风就袂啊。应该是台风的关系吧，台风的关系比较多扬尘，因为都没有下雨。有民众初三早起，赶紧伫徛街附近抓水，希望降低营业的影响。第四河川分署表示，即摆风台因为云林也未落雨，目前自强大桥附近的风速1秒钟19公尺，造成部分的所在蓬蓬硬，后手会加强进行砍沙的工程。那这边就是说，针对绿覆盖的部分，我们沿线也都有去做一些监控观察在西洲大桥跟西游大桥部分这边状况都还长得不错。在可能在70号月体那一片它的绿覆效果可能那个还不够好，所以部分接下来我们在台风过后，我们会来加强这几个裸陆地的一个加强的绿覆。第四河川分署表示，7月开辟风台造成落水溪原本各种防治营业的设施拢互冲害去，并且对99公顷增加到849公顷。中秋节过了，已经完成823公顷的工程，后手会看即摆营业的状况，再去进行补强，避免影响民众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台中的新省警蒋中局最近推出新的布袋戏底片《无名刀》，用拍电影手路来制作，希望用现代技术和媒介，和布袋戏有新的舞台。听讲，修炼旭道门的刀法，若会顺天脚，可以超脱未来。我手配刀，即时再见。刀者为着追求一部刀法，后来选也真注意的心魔。这出布袋戏《无名刀》是新省警蒋中局推出的底片。导演讲，这是伊受落伍战争和心境启发所写的剧本。伊希望透过战赢心魔来传达为和平、为别人设想的理念。刀者伊原本是要追求伊上厉害的武功，不过最后应该是毋是要追求这个物件，伊是要追求和平这件代志。嘿，所以讲。无名就是不追求名，不追求刀，无名刀安尼吼。新省警蒋中局是导演的老爸朱千贵先生，伫1996年经办的。后来老爸伫2015年破病过身，由大兄朱胜甲接手，和小弟朱尚普做辉煌。运用当为的传统，因甲传统的影台金光戏改做光调导演，但个挑战大赢的布袋戏。朱尚普希望和传统艺术对时代变化有新的舞台。导演嘛讲，新省警蒋中局一路来直直咧实验新的做法，就是希望让愈侪人看到布袋戏迷人的所在。记者卢尚如、郑俊友台北报道。天气玻璃仔，再来关心下半晡的温度。北部地区24度到26度，中部地区24度到26度。南部地区24度到26度，东部地区25度到27度，外岛地区21度到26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下晡新闻，我是陈怡芝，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